这里是东方卫视民意话养生，欢迎来到我们现场的2位健康分享员于斌，主持人好，大家好，还有我们的老朋友中华。Hello， 大家好。现在进入到秋季啊，我们好像会有一种疲劳乏力的感觉，而且晚上睡觉，很多人还会手心、脚心都出汗。所以这个秋天啊，也是一个养生的最佳时间段。我先问问看2位，你们有过以上说的症状吗？是觉得好像秋天会特别的乏力，好像有点睡不醒的感觉。对，然后呢，嗓子也会燥燥的。我觉得我是长了一个年轻人的外表，老年人的身体。我早上醒来特别累，就觉得像没睡过觉一样。对，我就怀疑我昨天晚上到底有没有睡过觉。包括我开车的时候，开着开着我就可能我就得啪扇自己一下。这个好危险哦，很吓人。你是一直都这样的，还是就是秋天？就是近2年的秋天，以前的秋天还好。所以在秋季如果有上述的症状，咱们得好好的养肺了。那究竟怎么养呢？有请我们今天的名医朱海清。你好，朱药师。你好。你好。朱海清，上海中医药大学附属市中医医院药剂科副主任中药师，上海药膳协会副秘书长。朱药师想先问问您，为什么要在秋季养肺呢？我们说中医当中啊，把我们的5脏啊分为5季，那么肺啊属于秋季当令的一个脏器，所以说呢，在秋季养肺正当时。我一直有听说过一句话，就是秋季养肺等于是养命。所以特别的关键是吧？对，因为肺啊，在中医里面啊，内脏里面称为华盖，是最先接触外界的那个空气的一个脏器，而且呢，肺主一身之气嘛。我们人活着，中医说靠着气的运行才能保持我们的活力。那么养好肺了，我们的精神啊，各个方面啊就会很旺盛，很多疾病就不会侵犯我们的身体。今天我们就要好好学习怎么来养肺。那养肺要遵循什么样的原则呢？其实秋季吧，它的一个特点，除了两头凉、中间热以外，还有一个特性就是干燥。很多的症状就是干燥的症状。我们的滋补原则，第一个呢就是滋阴，第2个呢就是润肺，第3个呢就是清肺。我们说，经过一个夏天，我们身体的那个体液，我们所谓中医当中的津液，就是我们身体体液的一个总称。那么经过一个夏天的消耗，已经本身不足了，加上它气候的干燥，那么更会引起我们身体里面的一个燥热、燥火的一个上升。所以说呢，一定要滋阴。那么燥靠什么来治疗和纠正？就是靠润。我们秋天的干燥的气候和我们的肺，因为我们前面说肺是第一个和外面接触，而且不断的和外面接触，所以说一定要润肺。那么为什么说到清肺呢？就是因为干燥会引起我们津液不足，津液不足会引起我们燥火上升、上炎，上炎的第一个侵犯到的脏器就是肺，所以说我们要清肺。今天我们的朱药师呢，特别带来了一些养肺的法宝。那第一个法宝是什么？我们先来看一看，给大家的提示啊，可以猜一猜。会飞不是鸟，总在树上叫。这个天天在我们家门口叫叫的你午觉都睡不着。是什么？知了。那是不是知了呢？咱们赶紧打开我们的健康魔方，有请。和知了有关，其实啊，就是知了蜕下来的壳，叫蝉蜕，它是性味啊有点偏寒，在我们中医药里面啊，说它有疏散分热、利咽透疹的一个效果。为什么说它养肺呢？其实肺部如果说要生病的话，第一个反应好咽喉，对，嗓子不舒服，对，嗓子不舒服，那个咽喉肿痛什么的。您刚刚说到了利咽啊，其实像我们这个工作，主持人说话说的比较多，所以我们有一个职业病，就是慢性咽炎。我早上起来通常会干咳，对，我们也经常，比如说要演出之前，就是排练的密度比较强的时候，都会觉得嗓子不舒服，特别干，然后好像这个唱到哪个音就不停的要咳，就是这样的一个症状。你早上咳的时候有痰吗？有。你有痰，我是没有痰。我是这个痰吧，咳不出来，它好像就卡在中间了。然后呢，老想清嗓子，就老想把它清出来。其实呢，你们说的这些症状啊，其实往往对于用嗓子的一些职业啊，就是很有关联。其实是一种职业病，其实就是燥。
那么其实这个燥在其他季节说的话呢，这种燥是没有什么影响的，大家只要普通润喉，多喝点水就能解决这个问题。如果在秋天啊，它的那个就是这个胀化就会更加严重。那么这个时候，如果说当我们的肝慢慢变得有点痛的时候，那么第一，我们就要用蝉蜕来针对我们这个痛。其实呢，我们现代的一些研究啊，发现啊，蝉蜕啊，它有减缓横纹肌的紧张度。第二呢，它还能解除我们支气管的一个痉挛，所以说呢，它能够减缓我们喉咙的一些不适的症状。代人嘛，也不知道它的成分，只是发觉蝉在趴在树上，整个夏天又干又热的时候，它还声音那么响，因为声音那么响，可能我音哑了。能治吗？以形补形的那个说法是不是？类似，因为我们中医中药就是一个象形的一个思维，这种思维，但是试验以后发觉，哎，真实有效，就把它呢就录入了我们的中药。那蝉蜕和什么样的食材配伍是最好的？其实呢，这个东西呢，大家呢都应该吃过，特别是要想保护嗓子的人。大家看一看哦。什么？胖大海。对，经常会用。当我们啊，就是咽干的时候，特别是你们慢性咽炎咽干的时候，可以用胖大海泡水，对，加点蜂蜜调一下味。一般的话2到3颗就可以了。那么胖大海呢，也不要天天去泡。一般我建议啊，就是泡个2至3天。那么如果说我们再严重一点，哎，除了干以外，我还有点痛了。这个时候。拿蝉蜕和胖大海一起煮水，一般是煮水带茶，调点蜂蜜，润一下。那么朱医生，这个量我们应该怎么用呢？这个量的话呢，就是蝉蜕啊3到6克，胖大海啊就3克。如果说症状严重一点，其实我们还可以再加一个东西，叫青橄榄。青橄榄也是2到3个。这样一起煮一碗水喝，那对咽喉啊是很有帮助的。蝉蜕的话呢，它是性寒的，所以说呢，虚寒的一些病人啊，还有黄疸病人啊，都不能够使用那个蝉蜕。而且呢，孕妇和产妇对于蝉蜕的使用啊，也要慎重，最好呢，在医师的指导下选择性的使用。这是我们今天的第1大法宝。那养肺的第2大法宝是什么呢？我们先来看看关键词：黄铜铃、紫铜柄、铜铃里面红铜心。这个什么呀？怎么这么像我前段时间摘的那个枇杷呀？黄铜铃是像枇杷，那紫铜铃呢？哎，它后的那个瓣儿，它是有点偏紫的颜色。铜铃里面红铜心是那个核。哎，它那个核它就是又光又亮，然后又硬，就像那个红铜心一样。被它一解是像的。有点道理啊。我们来揭晓我们的健康魔方。你们猜对了谜语。但是呢，今天的东西和谜语有点关，但不是谜底哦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是个叶子吧？对。这是什么叶子？枇杷叶吗？难道？在我们中医中药里面啊，枇杷它是有润五脏和润肺的一个功能，主要呢是食物当中使用，而不是呢在药物中使用。它的止咳效果啊会差好多。我们在外面啊，更多的我们可以看到一些枇杷膏啊之类的东西，它的原料就是枇杷叶。对，所以我们平时咳嗽的话会吃川贝枇杷膏，用到的这个成分其实就是枇杷叶，是吧？对，因为这个枇杷叶啊，它的止咳功能啊特别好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枇杷叶啊，中医药里面啊说它叫味苦而性平，不寒不热。如果说我们单用枇杷叶的话，主要的针对就是干咳，而且痰啊还不能多，用枇杷叶煮水当茶，那么喝2顿，等这个咳嗽啊减轻了或者停止了，那就不用再喝了。那这个枇杷叶我们是在药房里面去买呢，还是新鲜采摘的枇杷上面的叶子剥下来煮水喝？我呢是建议啊，要到药房里面去买药房的那个枇杷叶，虽然呢它味道啊或者气味啊有点偏药，但是呢它是经过加工以后的一个枇杷叶。那不是新鲜的好吗？新鲜的是好，但是呢家里处理起来呢比较麻烦。大家可以摸一下。摸一下啊，
新绒鲜的绒的枇杷叶，那种毛毛对绒绒的是吧？对手感。对对，啊，这个新鲜的枇杷叶上面啊，好大呀后面这个会有很多绒毛。对对。如果说我这个们在煮那个枇杷叶茶的时候，这些绒毛会浮在那个水面，哦这些绒毛反而会刺激我们的咽喉，引起咳嗽。但是有一点，我想告诉大家，即便是药房事先进行处理的枇杷叶，也是不能完全去除这些绒毛的。所以说要包煎，就是把这些药房买的那个枇杷叶摆在那个纱布袋啊、茶包里面一起去煮。那这个我们要用多少量呢这个的话，一般在9克以内？9克以内。 ，9克以内都可以。那我要问了，咱们这个枇杷叶有什么样的食材是最好的配伍吗？枇杷叶最好的一个搭配啊，就是蜂蜜。蜂蜜啊，它有补中、润肺、润燥的一个功能。其实呢，枇杷叶啊，更大的功能啊是清肺。我们说清肺热，它的润的功能啊会差一点，正好用蜂蜜的润来补充它差的地方。2个一相加，1加1并不一定等于2，可能是4哦。哦，我一直以为蜂蜜的功效只是养胃，没想到它还有润肺的作用。对对对，它是润燥，润五脏之燥。哦，不光是润肺，对，它其他的就是哪干燥、燥性的病，它都能润。咱们也提前了解到2位的职业关系，其实也有慢性咽炎的症状，会干咳。那今天我们提前为2位准备好了枇杷叶茶，啊，给你们在现场加点蜂蜜。好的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好这个里面的那个香哎枇杷叶，就是在茶包里面做的。是不是蜂蜜最后加？可以最后加，因为蜂蜜的营养如果高温的话也丧失了。对我们可以温了以后调一点蜂蜜，根据自己的口味吧。谢谢。请品尝，谢谢。它有一股清香味儿，是因为枇杷叶对吧？对对，因为新鲜的叶哎，子嘛。这就是树叶的味道。嗯，但是呢，它是属于树叶里面比较偏香的味道。对，好喝吗？好喝的。不会有这种药味儿。没有没有药味一点都没有苦是吧对，没有。很清甜。朱老师，咱们每天喝几杯有讲究吗？其实没有讲究，如果说是干咳的话，我们可以多煮一点水。其实用水的滋润性和那个枇杷叶的一个药效啊，来辅助性的治疗我们的干咳就可以了。如果一天就是用这个茶来代替水，可以吗？如果在治疗期间的话是可以的，但是呢，枇杷叶呢最多用到9克，这9克的枇杷叶不断的续水当茶嘛。这是我们今天养肺的第2大法宝枇杷叶。那养肺的最后一大法宝，第3大法宝，先来看一看我们的谜面：野菜里的臭豆腐。这什么东西啊？完全没概念了。野菜是什么？现在菜很多呀。地瓜叶，什么南瓜叶。臭吗？臭豆腐。对，所以我就说不臭呀，野菜是很多呀。蒜苔。蒜苔很清香，只是吃到嘴里臭啊。对呀。洋葱呢？洋葱其实也不臭啊，吃着甜甜的。那什么臭啊？好，我们直接打开健康魔方。真没见到过，你们俩见到过吗？这是什么豆芽吗？还是什么东西啊？有一个我见过，具体名字不知道。其实啊，我今天啊推荐的这个叫鱼腥草。它其实是即食即药的一个品种，它既是野菜，其实它也是一个药。这哪个是鱼腥草啊？加起来就是鱼腥草整株植物啊。这个是鱼腥草的根，这个是鱼腥草的叶子。在讲之前啊，我想请大家闻一闻，是臭吗？这个好像不臭臭吗？哎呦，我的妈呀！这么臭啊？也不是很臭，它就很腥的那种。哎呦我的妈！是鱼腥的味道吧？我的鼻子跟这个就是鱼塘里面那个对鱼腥味嘛。所以说我们把它称为鱼腥草。鱼腥草啊，它的主要的作用啊，其实它是它的挥发油。现在我们做了实验以后啊，发觉我们抗病毒、抗感染的一些作用，其实都是鱼腥草挥发油起的作用。那么这个叶子和这个根呢，它的作用啊，其实都是清热解毒。排脓消痈，我们在中药当中把鱼腥草称为肺痈之要药。其实痈是一个传统的中医的一个用词，所谓的肺痈就是脓肿。中医认为啊，这个肺痈啊，主要是热痈、血瘀所造成的一个疾病。那么，鱼腥草呢，正好是味辛、性寒，而且专入肺经。
它有那个清热解毒、排脓消肿的一个作用。那么现代的医学认为啊，肺痈主要是肺脓肿啊，化脓性的一个肺炎啊等等，这些症状是一些微生物所造成的。那么鱼腥草的一个挥发油啊，对这些微生物啊是具有杀灭和抑制作用。说到肺部感染，我就会联想到新冠肺炎。所以我特别想问，这个鱼腥草的叶子对新冠肺炎有什么样的积极作用吗？对，在我们现在的一些治疗新冠肺炎的一些处方当中啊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往往会有鱼腥草这一味药，就是因为它有抗感染的作用。但是鱼腥草还有抗病毒，它对冠状病毒是有效的。但不是我们新冠病毒，而是原来的那种老的一个冠状病毒，因为做实验的时候新冠还没有。朱老师啊，我以前在网络上看到过很多鱼腥草的质疑的声音，就是说鱼腥草好像是有毒的，我们能这么吃吗？我们呢做过一些实验，发觉啊，鱼腥草如果煎水、泡水这种传统的饮用方式啊，它是没有毒性的。因为我们在做毒理实验的时候啊，小白鼠大剂量的灌超过它体重的这种鱼腥草叶，也没有死亡的一个现象，所以说它还是比较安全的。那么呢，现在在网络上传输的鱼腥草的毒性啊，更多的是指鱼腥草注射液是精炼提取过的。对于一些中药的毒性，在网络上确实有夸大的地方，那么我们要辩证的去看它。那你也说了，这个药材非常的好，那究竟怎么做、怎么喝这个茶？它的最主要的作用是什么？挥发油。那么所以说，在中医的煎药过程中啊，它是后下，就是防止挥发油都挥发了没作用了。那么我们平时吃的时候呢，只要泡水就行了。现场来制作一下好不好？也让观众可以更直观的了解这个制作的步骤。这一盘鱼腥草呢是15克，一半是7.5克，那么我们就大致一半下，直接拿开水哦，也是要100度的开水，对，100度的沸水，就直接泡就行了，直接泡就行了，都不用煮是吧？都不用煮。但是呢，在泡的时候啊，有一个关键点，就是一定要加盖，要让它焖一下。对，一定要焖，因为为什么？我前面说了，鱼腥草的一个主要成分啊是它的挥发油，挥发油受热之后啊，它很容易挥发掉。那么这个时候啊，我们加盖。如果说它挥发油上来，上面是冷的，它还会滴下去。所以说挥发油都在这个里面。这要焖多久呢？焖的话，一般的话在5到6分钟。来，您请。谢谢。哎呀，你们俩如果觉得苦的话，真是可以调点蜂蜜。先试试它的这本来的味道，有没有广东凉茶的味道？真的有，但因为你说有点苦，所以做了思想准备，反而就没有感觉那么苦。对，加了蜂蜜之后，蜜到哈林，味道特别好。真的？对。什么不同了呢？就不苦啊，完全不苦。原来还是有一点点苦的。原来有点淡淡的苦味，但现在完全不苦，而且还有点淡淡的甜味。对。有禁忌人群吗？体质虚寒的，就不要再服用了，因为它的性质偏寒。其实，在养生的过程当中啊，我们一直建议啊，就是说，对于食物类的，那么我们可以平时吃一下，什么都可以。但是如果说我们对于身体的一些不适要进行调养的话，那么一定要选择适合自己的。那么最好呢是在医师和药师的指导下进行一定的选择，那会更好。温馨提示，谢谢我们的朱老师给我们带来了满满的干货，谢谢我们的2位健康分享员。电视机前您想要了解更多的养生知识，也可以扫描我们屏幕上的2维码，关注到我们节目的微信公众号东方卫视名医话养生。明天我们同一时间一起来学养生，再见，拜拜。